哎呀，把花博翻起出来，这儿做一个冰粉凉虾凉糕，一个保温的一个玩意儿，来，我来整，你们来看。转那种土头包包又有那种砖用砖的。那个装饰的安上去都不一样的哟。一个普通的钢钢加个装饰好看的多的哟，台也可以台，梯也可以梯，外钢做好了，放个内钢，放在缸子里面。缸子弄好了，凉糕粉的准备起好，高一锅来高看，倒那个刚刚装的凉糕，好不好吃？这个吃凉糕的锅里呢，除了锅都不洗外，洗它要把洗干净了。在家里面煮凉糕凉虾，就用那个粉哈，那个粉一包都是250克，要煮多大一盆喽？要么整三包来做，看它整体出来好不好吃。那个商家还是提醒哈，凉糕凉虾它的做法全部给你写好的哦。做凉糕第一步，先兑粉，拿个碗放到头去，直接往里面倒，一碗就一袋。这个方法简单得很，先倒进去，再试一袋，这儿三袋，750克哈。还有一个方法就是一袋一瓶矿泉水，舀三碗水进去，打个筷子把搞断，这是煮凉糕的第一步，让它成一个糊状。第二步烧开水，一锅凉糕粉，6碗水，也可放6瓶矿泉水哈。二、三。哦，那是一包的量啊，哦，两包的量，哦，哦，来点点盐哈，那个水开了过后啊，下凉糕粉儿，直接稍微里面倒就行了，要慢慢倒哈，不倒快了，搞那个凉糕啊和凉粉儿都不一样了哈，凉糕的时间呢要稍长一点，多搞一下，切个鱼眼泡呢还早得很咯，还要搞哦。搞的时候像我那个背背去搞，我那个勾哈那个勾了下面拨把哟，差不多搞了10分钟了哟，像那样都行了哈。趁热拿碗装起，先拿个大瓶子舀起哈。3包凉糕粉做了36碗，喜欢吃凉糕的来得了。做凉糕学会了噻，简单得很咯，成本低。你们在外面吃凉糕，好凉玩儿。评论区给我说。那个缸子拿出来，加点纯净水，没纯净水加矿泉水也可以。倒了凉糕 ，Q 弹得很咯。满满的36碗，给我让我们3个人吃哈。这个凉糕 Q 弹得很的，好嫩咯。再缝起，拿个盖子盖了，加点冰在里面，一天都是冰的。第一家，这都是一个小的保温箱了，再加个装饰。想创业的像我那个，做个刚刚卖凉糕，这个视频你把收藏起，多看几遍，做个刚刚出来，那个颜值高，生意肯定好哦。还是3号凉糕好不好吃？哎呀，好凉快啊！来一瓢红糖。哎呀，那个天就吃凉糕，刚好合适。来尝一下，嗯，好糯呀！我把个凉糕粉儿放在下面消防车里，赶快做起来哟。